主后2023年6月初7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食开敢就是占便宜。圣经咱做来听读诗篇15篇。上主啊，什么款人会当住伫你的步边？什么款人会当徛起伫你的圣山？就是行为正直、做事公义、对心底讲真实的人。伊无用喙舌中伤人，伊无陷害朋友，无四界造谣诽谤厝边。伊目睭藐视做歹的人，伊咒詛虽然家己乞开，嘛无改变。伊钱借人，毋是为着利息。伊无受暴露、陷害无辜的人，做即款代志的人会永远徛在。食开敢就是占便宜。俗语讲，食开就是占便宜。即句话劝人莫伤计较眼前的食开，凡说日后会有搁较侪好的回报。进前捌有购物网站因为商品介绍标价错误，致使消费者疯狂抢购。毋过，电商决定照网络标价贩售，自行吸收损失。有人讲，这是因为商誉比较重要，也有人讲，若甲乌龙事件当作一种广告，甲损失当作广告费，也是真会好。无论安怎，刣头的生意有人做，了钱的生意无人要做。羊毛将其尾嘛是出自羊本身。用长远的眼光来看，有时阵短期的食开，检采是放长线的投资。不过，也有一种人，无少因为利行承诺食开，因考虑代志毋是出于效益，是一旦认为代志本质上应该着安怎去做，就会义无反顾，无小代价甲做落去。譬如讲，各项盐埕绿桥骹庄主玉女阿嬷的10块爱心自助餐，就算做哪济了哪济，伊毋拿了钱，阁继续做，甚至为着安尼卖几栋厝，就是希望互弱势者和码头工人有丰盛的一顿饭通食福饱。诗篇15篇所讲正直的人，就是指即款的人，因判断代志的标准，敢若考虑安尼做是毋是会当有符合公平正义，较毋是计较背后的利益。行为正直、凡事顺坦上帝的人，为着履行承诺，检采会承受利益的亏损。毋过，对因来讲，迄并无重要，因为世间一切的财物，总有一天拢会过去。重要的是，生活伫世间的每一日，是毋是拢通安心自在，落尾得到上帝的欢喜和接纳，安尼的价值才是真实阁永远的。台湾的民间信仰普遍欠缺永远的眼光，信众就算热心拜神，也是希望通得到功德好处。一旦发现拜神无利可图，也是建祭拜拢无效，有人规气就改拜别个神明，甚至有一寡比较激烈的人，也会甲神像当作几领地来发泄因的受气。
早期跋六合彩大家乐讲久的人，就是安尼。总是基督徒所相信的上帝只有一位，就算有人为着某一寡因素换教会，也是教会换牧师，咱也是信仰同一位的上帝。咱对上帝应该心存敬畏，时常审视家己的行为，是毋是符合上帝对公义正直的要求。咱着审视来到教会是毋是还伫盘算参加小组的聚会，做礼拜，会当帮助家己拓展偌济人脉甲上机，参与社区服务，敢会互家己熟悉搁较济的人，然后培养做家己的下线客户。受选做教会的执事长老，敢会进一步增加社会声望和地位。对会友慷慨一述这前期的投资敢会当回收回来？简单讲，就是信上帝敢会对我有甚物好处？实际上，这个简单会互咱远离上帝，远离真实的信仰。默想，我捌因为信仰的缘故食亏无？为了坚持信仰，我捌付出甚物代价？我捌因为信仰的缘故食亏无？为了坚持信仰，我捌付出甚物代价无？咱来祈祷，亲爱的主上帝，帮助我伫无公义的情况下，也是宁愿食亏，毋是占人的便宜，尽管需要付出代价，也愿意继续坚持正直、善良、公义。奉主的名祈祷，阿们。愿上帝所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